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现在来到的是宜兰的分鸟林哦。现在大家怎么使用地质锤？这是地质锤哦。好，我现在来教大家怎么敲石头，这是地质锤。然后沿着有叶里的地方，有棱有角这里，用力的敲下去。哇，掉掉掉掉！哦，这个好危险，后面有人在敲。我要敲，我要敲。感觉是分钟一出来。对啊，我在。快被他刮碎了，就没了。就给你手表，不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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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看，带你就是防震，防震。真棒。好，我们现在来到看到这个石头，是我们刚刚敲下来的。这个是它的外面。因为外面呢，没办法，因为外面有风化性石头，所以我们需要看好多路人呢、啊。里面的部分呢，你看还有平行的纹理，还有黄色的矿物。更多详细的资讯，请参考讲义品书页哦。谢谢大家。